请问路飞不断开发果实，二档的时候有损耗生命这个说法，一直到现在的尼卡，我想问一下，是不是损耗生命这个设定会影响以后，会影响路飞？路飞也会像罗杰一样染病？如果有机会克服损耗生命这个缺点 ，UP 觉得依靠生命归还这个体质来解决问题，还是靠罗亦或是乔巴呢？首先按照损耗生命的这个说法设定，路飞其实在两年后已经攻破了，那尼卡路飞损耗寿命或者是需要寿命来作为战力的能源，其实到目前为止也只是我的一个观点而已。尾田并没有明确说过五档会损耗路飞的寿命，那路飞会像罗杰一样染病吗？我觉得应该也不会。路飞的体质是比较夸张的，经历麦哲伦的毒，经历铠甲鬼鱿鱼的毒，活下来之后，路飞现在是比较无敌的一个抗体。那罗杰的染病可能会和天伦有关，这个是另外的故事线。路飞目前需要担心的问题，其实还是像我之前提出的观点一样，可能会损耗他寿命的问题。那依靠生命归还能解决这个问题吗？肯定是不能的。生命归还不会让一个人的寿命更长，它可以让使用者能够在战斗之中改变身体的胖瘦，像路飞这样的还能快速的消化食物，夸张一点就是像拉欧 G 那样实现短暂的返老还童，但他的寿命还是那么长，并没有改变。乔巴的万能药呢？那个是治病，路飞现在损耗的是寿命，其实也不是生病。所以最终路飞的这个寿命问题或者是隐患还得靠罗的不死手术来解决，不光是要解决路飞的寿命问题，而是要促成最终最强尼卡路飞的诞生。